好，我们现在开始上课。这节课呢，我们开始学习恩利。恩利这个病症的概念，它指的是胃气上逆、动膈。对，以气逆上冲。舌尖恩恶连生，身短而平，难以自制为主要表现的病症。胃气上逆的话，我们以前讲过一个病，学过一个叫什么呕吐。那么呕吐的话呢，它这个时候胃气上逆有一个什么表现啊？它是胃中食物啊，胃中的内容物随着气逆而吐出，是不是？它是有东西的啊。那么在这里头的话呢，既然有物和这个动膈，是不是可能有一些问题，是吧？有一些不同，这是它的一个差异。就是它这个动膈的话呢，那一般来讲跟什么有关系啊？它跟它的区别就是跟胃的呕吐的最大的区别就是有没有物出来，是不是？那没有物出来的话，它又有声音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认为它这是一种气，是不是？对吧？好，所以胃气上逆动膈啊，它这是和呕吐的胃气上逆的话，它所表现出来的不同的特点，这样看待啊，这样看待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就不再会混淆，你讲哎，都是胃当中的病变，都是胃气上逆，为什么它就是呕吐，为什么它就是恶逆啊？恶逆的话呢，这个打嗝事实上就是我们讲的打嗝。你看打嗝是一种病吗？好多人都尝试过打嗝的这种情况，是吧？也确实有些人打嗝的话呢，你觉得很烦，是不是？有些时候呢，你当它一回事吗？你没当它一回事，是不是？你不仅仅发生过一次啊，你可能发生好多次，对不对？发生好多次啊。如果说你还见过周围邻居的话，有些小孩子之类的东西的话呢，小孩子之类的，你经常可以看到，你去逗的话呢，你都会发现小孩子经常会打嗝，对不对？啊，小孩子经常会打嗝，啊，所以那打嗝是什么？我们就想得到了哈、啊，打嗝就是恩恶连声，啊，恩恶连声，身短而平，就是每一次的话呢短促，但是呢连续着来，是不是？啊，连续着来，控制得到吗？控制不到，所以叫难以自制，啊，这是它的一种表现。这种表现呢，就跟我们平常之前打嗝是一样的，是吧？那么你就想一想，我们打嗝的是什么一种状态？所以这种概念，这种描述，啊，这种描述，这个病，从古至今的话呢？因为有些时候啊，有些时候它确实是一种让人感觉到很痛苦，甚至的话呢有些情况之下啊有问题啊，还有很大的问题，所以呢这作为一种病症啊，作为一种病症，那作为一种病症的内经当中称为瘀啊，称为瘀。而且呢，当时对这种瘀的话呢，怎么处理啊？啊，怎么处理啊？他用这几种方式。第一个的话呢，刺激鼻子，打喷嚏，是吧？第二个的话，什么呢？用力闭住呼吸，是不是？不让他动，啊。还有一个的话呢，是什么呢？吓他一跳，是吧？吓他一跳，啊。这种吓他一跳呢，往往是不经意之间的，他不知道，是不是？啊，还有一种的话呢，啊，我们当地的话，
有一种就是转移注意力，啊，转移注意力，啊，转移注意力。经过要略的话呢，它有列专篇，约，啊，列专篇，啊。三阴极病症方论，它开始说，什么事是乙而气，什么是约，是吧？啊，朱丹溪在金元时期才开始讲，这是一个恶逆，这是一种恶逆，啊，作身，啊，是一种作身。而简于强书的话呢，因为出现了什么乙、干呕、约这样一些词的话呢，他觉得有必要做一个鉴别，在这里他就说，约就是恶逆，不是咳逆，是吧？咳逆的话呢，是什么？咳嗽比较重的那一类，叫咳逆。咳逆的话呢，就是咳，可能有点什么呢？带一种想呕的啊，咳逆。逆逆上去了以后呢，又气又出不来啊，气又出不来，叫咳逆。还有呢，就干呕。干呕的话呢，它就讲无物之土，就是呕，啊，就是呕，它就和约不一样。作为乙的话呢，他说这是什么？宝石之气，就是哀气，啊，就是哀气。作为这种不同的名称，啊，最不同的名称，他做了不同的解释，啊，这种解释比较恰当的，就是我们现在的话呢，对这些认识的话，啊，对这些认识都是依据。啊，张景岳《景岳全书》对这一段话的一个描述，啊，对这段话的描述，而且的话呢，张景岳还提出，虚脱之恶，成危之症，啊，确实是非常危险的这种症候，啊，虚脱之恶，正气大亏的时候，病人会发生恶，啊，打嗝。啊，会打嗝，所以你就在这里头呢，要注意一下这一段话，是不是？这一段话，这一段话呢，就是对这些词啊，对这些词做了一些鉴别。这种鉴别的话呢，有些时候，啊，有些时候，这虽然说在汉字当中、汉语当中的话呢，你如果说有足够的啊留心，那么这方面的话呢，也不会搞错。但是在内科学当中的话呢，它还是。需要做一个啊，鉴定啊，做一个鉴定。那政治恢复恶逆当中的话呢，他对这个治疗的话啊，对这个治疗就比较多啊，比较详细，比较详细啊。他的这种治疗的话，这种方式比我们现在教材上的还要多一些啊，比我们教材上的还要多一些，所以可以参照看一看。啊，他讲当降气化痰和胃为主，啊，痰赤者要涌吐，啊，要涌吐。但是这个痰赤者要涌吐的话，现在我们怎么样？一般很少用这种吐法，是不是？啊，一般很少，一般的病啊，除非是毒物之类的，啊。这个病的话呢，有些时候，单纯性的膈肌痉挛，啊，但是。这个恶逆的话呢，它作为一种伴随症状，见于很多疾病，啊，见于很多疾病。我们的话呢，见得最多的，就是脑血管病变之后啊，病人很多时候会发生恶逆，啊，而且这种恶逆有些时候很烦，啊，很烦，啊，变成恶逆的话呢，要进食的时候他打嗝了，是吧？打嗝的话呢，病人家属怎么样？很着急，你看东西都喂不进去，是不是？病人一直在打嗝，啊，需要你处理一下，是不是？啊，需要处理一下。恶逆它的症候特征：喉间恶恶连声，声音短促，频频发出，病人不能自知。就是这个症候特征的话呢，就是。辩证概念当中的那个主要的临床表现，啊，主要的临床表现，这就是它的特点，啊，这就是它的特点。下面我们来看看
这个病它的病因病机。因为恶是一种气，我们都能够感觉到是胃当中的一个气，什么短促的上冲，是不是啊？短促的上冲，所以这个情况呢叫做胃气上逆啊。胃气上逆，我们以前在学习呕吐的时候就知道胃气上逆的原因有什么啊，外感、饮食、情志，对不对啊？还有呢，正气亏虚，是不是啊？脾胃亏虚啊，脾胃的亏虚以脾气虚和胃阴虚啊，这两个方面比较多的。也就是说它有邪气的原因，也有正气亏虚的原因，这两大类，是吧？有这两大类。那么这样的两个分类的话呢，是我们内科疾病当中啊，中医内科学当中是很重要的一种分类方式啊，很重要的一类方式。在分证论治的过程当中啊，辨证分型它基本上都是按照这种方式来的，绝大多数你去看都是一样的啊，都是一样的啊，绝大多数都是这样啊。当然有些疾病的话呢，它是按外感和内伤来分，但是外感和内伤来讲总是还是有虚实两个方面，对不对啊？总是有虚实两个方面。因此呢，在胃气上逆的话，也就是说它代表着一个最基本的一种发病方式，要么就是邪气侵扰，是不是？要么就是正气不足啊，要么就是正气不足。这两种状态之下它都会发生疾病。那么这两个情况同时存在，那么疾病的话呢更加复杂，对不对？更加复杂啊，这就是这样来看的啊，这样看的。但是这种鹅的话呢，是不是发出的一种声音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种声音的话呢，因为每一次的话呢从这里头发起来怎么样，他就认为这种声音的话是属于动格啊，动格叫做胃气上逆动格而恶。如果水谷随着上逆胃气而出，这个是怎么就是呕吐啊，这就是呕吐。所以胃气上逆，同样一个胃气上逆，是不是啊？同样一个胃气上逆，同样在相类似的一些病机当中呢，我们在以前还是学过，比如说肺气不宣，是不是肺实宣素怎么样，它会导致不同的一些症状变化，是不是啊？不同的这种症状变化，它这样的话呢表现出来的病症就不同。但是呢因为它病位相同，病因相同，病机相同，有些时候它的治疗是不是非常相似，或者可以相同，对吧啊？可以相同啊。所以我们来看一看它的病因的话呢，既然是胃气上逆有邪气影响，有正气亏虚，所以常常见到的第一个就是饮食不当。作为我们来讲呢，经常体验了这种恶逆的话是什么，就是饮食的问题，是不是啊？饮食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冷啊，是不是？一般的冷啊。再一个的话呢是什么，有些时候我们觉得边吃饭边说话怎么样，有些时候一着急很容易出现，是不是啊？吃饭又吃得快，这边呢又不断的在说话啊，很容易发生待会儿的话呢打嗝的这种状况，是吧？当然还有一些的话呢，有些时候会有一些食物的啊，会有一些食物的特性啊，会有一些食物特殊的一些食物也会出现啊。因此呢这个饮食不当，我们书本上规矩于寒凉太过伤胃，或者是食积胃火上冲啊，食积胃火上冲。如果说这个食积里头有食，然后随着胃气上逆而出，怎么样，这个时候不是动格的，这个时候叫做什么，呕吐了，对不对？所以食积的话它也可能出现这种问题啊。第二个呢是情志不遂，情志不遂主要来讲肝气犯胃，或者是肝郁克脾，
啊，肝气犯胃，叫肝胃不和，肝脾不调，都有这种说法，对吧？都有这种说法。当然，在这里头的话呢，还可以导致一个什么，叫做痰阻气逆，这样一种表现，啊，这样一种便秘表现。第三个的话呢，就是体虚或者病后。体虚或者病后，生病了之后是不是损伤正气啊？啊，生病了损伤正气，体质虚弱是不是属于正气虚弱呀？因此，这两种状态都是一个正气亏虚的啊一种原因啊，正气亏虚的一种原因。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病后会出现的话，这种生病一个疾病导致还有什么问题啊？医生治疗所导致的问题，是不是？这叫做物质失智啊，物质失智。物质中医来讲常常是叫汗吐下太过，是不是？除了汗吐下太过，现在我们的物质叫什么最多的是什么？中国人最喜欢的是什么？补，对不对？四川人的话呢，比较多的也有一个清热，是不是？清热的话呢，这个时刻啊，他用的啊用的药可能里头就有一些通下的药啊，因此的话呢，它可以归属于啊下这个方面清热。它药的话就是要拉肚子，是不是？是大便通泰啊，是大便通泰。所以它呢，所以讲经常会讲清热清热啊。但是这种清热的话呢，您去看跟南方的话，你去注意一下，跟南方是不一样的。南方是什么？要喝凉茶，是不是？啊，像广东那一带，他也清热，他喜欢啊，对不对？他喜欢的话呢，他喝什么呀？喝凉茶，是不是？他喝凉茶呢，你看那饮料的话怎么样？卖到四川，卖到四川，甚至卖到全国都在用，是吧？卖到全国都在用，啊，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喝了以后的话呢，这种饮料怎么样？从来不拉肚子。四川的话呢，一清热怎么样啊？大多数情况他都要拉。都要拉肚子，啊，用的最多的，在刚刚我来的时刻，四川喜欢用清热的话，自己喜欢吃的药，叫黄连上千万，啊，是不是？到现在你们都知道，还是有人在用，是不是？黄连上千万，啊，黄连上千万，他一般来讲呢，他吃了受不了的人都拉肚子，啊，受不了的人都拉肚子，对这个情况的话呢，是现在的啊，现在的人的话呢，哎。这种物质的情况是比较多的啊，物质的情况是比较多的。他的病机发病一般来讲呢，起病比较急，有的可以反复发作啊，有的可以反复发作。病位在膈，为什么？是胃气，你讲不是胃气上逆吗？这应该在胃啊，但是他现在是动膈，是不是？所以他才动膈，他才能发出声音，是不是？动膈才能发出声音，所以在这里头它的病位在膈，但是呢病病脏腑关键的脏腑在哪里啊？还是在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是胃气上逆，对不对啊？是胃气上逆啊。既然是胃气上逆，是一个这种变化的话，跟什么有关系？它又影响到膈，膈的话呢在哪里啊？在胃和肺之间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时候的跟胃相关的话，一般来讲是跟肝和脾有关系，是不是啊？跟肝和脾关系比较大。但是呢它这个时候的话，因为胃和肺之间的话那个膈涉及到肺了，怎么样？因此的话呢，这个病跟什么有关系啊？那可能影响就比较广，还影响到肺和肾。因为在肺的话，肺主气，但是它的气的根在哪里？在肾。我们就这样可以看。但是事实上的话呢，我们要了解这个的话，因为这个膈是一个什么组织，是不是？是一个组织器官。那么组织器官的话呢，那跟脏腑之间的话，我们要想的话是什么？有没有经络相联系，是不是？那恰好的话呢，在这个方面
啊，在这个方面他们是有啊有联系的啊，有联系的。而且的话呢，在这里头肺和胃有经脉和膈相连，是不是？还有个呢，肺和胃同主降，对不对？所以很多时候，特别是在温病当中的话，肺和胃同时病变，影响到的是什么？是一个阴虚而燥，对不对？同属燥经，对不对？同属燥，是不是？胃为燥土，是不是？肺为燥经，是不是这样？它有相同的这种啊燥的这种特点啊，这种特点。好，肺和胃的话呢，它的气都主降，而且肺开窍于鼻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刺鼻取涕，就是取喷嚏，哎，隔就能止。他讲，肯定的话呢，这个肺和额逆是肯定有关系的，啊，肯定有关系的。这种额逆不仅仅是刺鼻取涕，隔以止额。我们很多时候不说额是什么，额逆的话呢，怎么样？是胃气上逆，是不是？但是这个额逆在按胃气治疗的时候没效。我的同学在实习的时候怎么样啊？突发奇想，他不是跟肺还有关系吗？啊，他拿一根针，哪个地方啊？列缺穴上给他扎下去，怎么样？病人怎么样？额逆就止了，啊，额逆就止了。啊，列缺是谁？谁个？肺经的啊，是肺之穴，是不是？啊，所以呢，他这一根针扎下去，就一根针扎下去，额逆就止了，止不住。吃药啊，什么东西按胃气上逆来给他用，是不是？啊，没效。来想一想，既然没效的话，他就讲，既然没效，是不是我们搞错了呢？是不是？啊，他想一想，还跟什么脏腑有关系？想起书上，哎，他不是说跟肺还有关系吗？那就一根针就往列穴上扎过去，啊，扎过去。所以这里头的话呢，也是。或者症状能缓解，就证明它就有一个什么，有一种联系，是吧？你一讲这个针刺痛，哎，病人的话，那气血扎下去不是很痛，但是一痛的话，他可能收缩或者怎么样，这种另外一种转移。我想你扎其他的穴位有没有这种效果呢？对吧？啊，你扎其他的穴位为什么没这种效果呢？所以当成这样来解释，不太好讲的，对吧？不太好讲的，啊。因此在这里的肺啊跟额有些时候额逆跟肺有关系啊，跟肺有关系，可以这样看。但是这种关系到底怎么样，这是中医的对他的一种啊理论的这种推理，这种推理的拿不出那种实实在在的啊实实在在的可见的一些东西啊，或者是现代的话呢，那个生化什么东西的话呢，能够找到它的联系，是不是啊？找到它的联系。总体来讲呢，这种现象啊，这种现象你不好做更多的解释，是不是啊？不好做今天的解释。基本病机是属于胃食合驾，膈经气机不利，胃气上逆动膈，啊，胃气上逆动膈。啊，它的病理性质，病理性质。主要分虚实两个方面，啊，病理性质主要分虚实两个方面。实证，因为胃气上逆，那无非就是寒凝火郁气滞痰阻，对不对？这种呢，既然是胃气上逆实证，在呕吐的事就已经讲过了，是不是？啊。既已经讲过的，它既然都是胃气上逆，都是有实有邪气，是不是他们有非常多的类似啊，啊，非常多的相似之处。因此的话呢，它也是无出于这几个方面，好，无出于这几个方面。但是呢，虽然说我们知道一个寒凝一个火郁有气滞和痰阻这几个方面，但是来讲你会注意到我们分证论治当中的话呢，对于痰阻这个类型没讲，对不对？没有痰阻类型的这种分证论治啊，没有这个证型，
但是呢，我们在讲这个病的历史简介的时候，对吧？我们在讲政治会补，他就说到了这个痰阻的话，至少他用什么治疗啊？涌吐的方式，对不对？好，涌吐的方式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内科学教材当中的话，对这种病的这种治疗，并不是细节到每一个哈、啊，细到每一个特点，他都讲过他的治疗，是不是？啊，都讲过这个治疗。因此的话呢，在遇到有些情况的时候，你辩证的时候，是不是就超出这个书本上的这种范围，你就不辩了？所以你还是要看他的特点进行辩证，啊，根据他的特点进行辩证，啊，虚症的话。主要来讲脾胃有关系，跟脾有关系的话呢是什么？主要来讲是气虚和阳虚两个方面，是不是？好，跟胃的话呢主要来讲是燥的，是属于阴虚的这种特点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两种特点是不是容易夹杂出现？一个又有邪气，第二个本身为什么会有邪气啊？是不是正气亏虚，邪气侵犯啊？所以虚实夹杂在很多时候是共同存在的啊，虚实夹杂在很多时候是共同存在的。你去看，很少有纯虚之症，对不对？好，单独表现为实症的时候呢还算比较多，对不对？只要病人一有虚症的时候，怎么样，可能都有虚实夹实，阴虚致实，是不是啊？一般来讲单纯的虚症比较少，但是到了最后的话呢，治疗的时候有些时候又必须要大补，即虽然说有邪气，必须要菌补或者大补。为什么？因为到了那个时候的话，属于已经是正气大亏，不能够攻邪，是不是啊？正气大亏，不能够攻邪啊，这是它的特点啊，这是它的特点。和病，它病机之间会有一些相互转化啊，病机之间会有一些相互转化。这种相互转化的话呢，主要是看看邪气，比如说寒凝和火郁，寒凝的话呢跟受寒有关系，时间久了会怎么样？会化火，是不是？啊，会化火，这是一种特点，啊，这是一种特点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既然是寒邪的话呢，会怎么样？会伤阳，最伤的哈、啊，最受伤的是谁？是阳气，是不是？哈、啊，阳气主要就是抗寒的，对不对？阳气太盛，就是寒气太盛的话呢，它要损伤阳气。它要损伤阳气，这就是邪气之间可以相互转化，邪气呢可以损伤正气，这就是它的病机的转化问题，哈，病机的转化问题，是吧？病机转化问题，热邪伤阴，啊，气滞、气郁、食滞、痰饮这些的话呢，都能损伤脾胃，导致脾胃虚弱，啊，导致脾胃虚弱。还有一个特点的话呢，就是中医有一个看法。啊，这种看法的话呢，是叶天士他提出来叫什么“久病入络”的问题，是不是？久病入络，对于这个阿逆来讲，你讲阿逆还有久病的吗？啊，有限啊，哎，时间的话呢，那个临床方面的话，虽然说这些方面见得少，总是要考虑有这个方面的可能，啊，有这个方面的可能。因此的话呢。在这里头，阿逆是属于胃气上逆动格，与五脏都有关系，是不是啊？这种的话呢，五脏的关系呢就是功能失调，气血津液的盈虚通赤这些状态啊，你就可以记住这样一句话啊，记住这样一句话。那么这里头的话呢，事实上我们书本上所讲的这些以外，他讲属于上焦的气闭、阳明实热、痰饮、停滞、淤血阻隔，
肝气郁结，中焦虚寒，真言郁结，肾阴衰，肾阳衰微等等，这些状况都可以导致恶逆啊，都这个导致恶逆。而特别是你讲前面一些的话呢，怎么样啊，它总体来讲针对病因治疗，或者是经过一段时间之后怎么样，有可能自己会缓解，是不是啊？但是呢，一旦碰上真阴郁结的时刻，这个病人怎么样就有问题了，是不是啊？真阴郁结的时刻病人就有问题了啊，病人就有问题了啊。肾阳衰微也是一样的啊，也是一样的，病人的话这个时刻就有阴阳离结之欲，也就是有可能会导致死亡，不是这个恶逆导致死亡，是不是？这个时候的病人一发生恶逆，你就知道病人不行了，是不是？要不了多久了，当然不是马上就死亡。为什么啊？这个真阴郁结的话，这是郁结还没有完全结，是不是啊？灯枯油尽的是吧，它还是能够挺一下子，是不是啊？但是挺呢能挺多久呢？一天还是两天，难得说了，是不是啊？难得说了啊。下面我们来讲诊断，下面我们来讲的诊断，诊断的依据的是主症特点，伴随症状，诱因和病史的特点，就这三个方面，跟以前的疾病的诊断方式、诊断的思路相同的，只不过你要注意抓住的是什么？不同疾病它的不同的主症特点啊，不同疾病它不同的主症特点。那么这种不同的主症特点，恶逆的主症特点是什么？叫恶逆是属于气逆上冲，合间的话恩恶连生，身短而平，不能自止啊，合间恩恶连生，是不是？身短而平，不能自止，就这么个特点。额身可高可低，那么一般来讲你打嗝的话额身怎么样？有些时候比较高是吧？哦，是吧？我们老远都听得到，是不是啊？老远都听得到。但是什么情况之下的话呢，声音是会低的呀？虚症，是不是啊？虚症。如果讲刚才我们说的沉危之后，就是说确实在在的是危险之后的话，那么这个时刻属于正气外脱或者真阴郁结，病人的额身你觉得应该怎么样的？会高吗还是低？他阳气外越吗？啊，正气大亏的时候他都已经说话都有气无力，他还能高得起来吗？一般来讲最后一高是吧啊，最后一高啊，最后一高的话他再怎么崩也崩不高，是不是？一般来说他这种额逆啊，我们听到过的叫做几乎是叫什么，有一句话有一个成语叫几不可闻，几不可闻就是几乎是闻听不到啊。我查房的时候那个病人的话呢卧床时间很久了，是不是啊？因为的话呢他是虽然说是神经科的病症，但是呢因为时间一长一查出来的话呢，他有一个活动性的结核，结核病院的话呢他有他怎么这种病呢他收了干什么呢？他也没怎么治头不收，那最后的话呢就撂在病房里头，是不是啊？那里的话你单独的话呢给他一间房子，是吧？经常注意消毒就是了，是不是啊？长期卧床啊，病人的话呢有一天我们去查房的时候总是听到好像是有一股声音，有些是似乎有似乎没有，大家都你看我看你的时候，哪里来的声音？都在响的时候，那个家属看到
他讲你的对这个医生的话呢，好像是觉得很奇怪，是吧？他讲病人在打嗝，哦，我想在打嗝啊，确确实实都不是，那师傅听不到。那仔细的话呢，那么一天确实在打嗝。啊，打嗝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我们讲，这种病人这个时候打嗝，是吧？觉得很奇怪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就讲，这个病人可能不行了，是不是？私下里就在讲，这个时候书本上不是讲过吗？啊，病人久了成危之后啊，没两天这病人就死了，啊，没两天就这病人死了，啊，哪一天有一个晚上病人就死了，衰竭死的，啊，衰竭死的，不能吃东西，补的话呢怎么样，营养又不能均衡，每天的话呢给他配营养液，你那输那个输一天那个营养液几千的毫升，一配的话他必须要那么多，是不是？那这样配下去了以后的话呢，那一天很输的又很慢，输不完，其他的药呢也还要治疗，怎么样，很麻烦啊，很麻烦。那病人的话呢到了最后看不住啊，最后看不住死了啊，死了。所以确实见到听都听不到，几乎听不到，当然有些时候呢就探前去，然后的话呢都不开枪，因为他单独一间房子，是不是？好，不开枪的话能听到一点啊，能听到一点啊，正气大亏，是不是？他卧床时间太久，那这肌肉都没劲，是不是？他收缩能够收缩到什么情况啊？没办法啊，发出声音。你讲嘛，他就是再怎么样，他就用力说话，我们都几乎很难听得到。那么这个时候没有力的话呢，那基本上没办法，是不是？当然，突然之间出现的那种状况，你讲有可能哈、啊，就像最后一冲的那种情况，是吧？啊，最后一冲，但是可能都很少，啊，很少这种情况啊。那这种突然之间发出声音的话呢，病人的话在最后断气那一声的话，可能就的一声，是吧？就没了那个气，对不对？啊，虽然没了，但是这不是打嗝的，对吧？这是打嗝的，哈 啊，这不是打嗝的。所以声音的话可高可低，一般来讲，哈、啊，实证是高的，虚证的话呢是低的，啊，虚证是低的，是不是？啊，虚证是低的。或疏或密，一般来讲呢，可能每个人打嗝的话呢都差不多，是不是？差个差不多，哎，那个疏密之间的话呢，可能相差不会太大，啊，间隙时间不定，啊，间隙时间不定。伴随症状，胸膈痞闷，脘中不实，就是胃脘不舒服，是吧？胃脘不舒服。还有个情绪不安，啊，哎，老打嗝怎么样？打得心头烦呢，是不是？啊，所以打得心头烦的怎么样？老觉得哎，怎么了？老都不止呢，是不是？还得紧打着去，是不是？有些时候的话呢，你要是在公众场合，你一打嗝怎么样？你又觉得哎，有一点失礼，是不是？啊，有一点不好，啊，所以的话呢，这个时候情绪不安，它所代表的有些东西啊，这确确实实可以存在的。诱因和病史，多有受凉、饮食、情志这些诱发因素啊，起病大多数情况之下怎么样？突然发的啊，很急啊，吃完饭就发了，是不是？刚才好好的吃了一顿饭，完了之后就发了，是吧？好，完了之后发了。辨证鉴别，额逆要跟肝额鉴别，是不是？啊，肝额的话呢，它属于呕吐，虽然说跟那个额逆怎么样啊一样的，没有东西，是不是？啊，一样的东西，但是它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是一个肝额，是一个呕吐动作，是不是？是什么呢？有声无物，啊，有声无物。额逆的话呢，它这个时候是属于额连声，声短耳平，不能自止，啊，不能自止。所以肝额和这个额逆不一样啊，不一样的。额逆和哀气啊，在这里头哀气就是饱食之气，是不是啊？饱食之气。那么这个是饱食之气的话呢，我们有些时候什么打饱嗝，是不是？我们都会讲打饱嗝。打饱嗝的话呢，就是鹅的一声，是不是？一般来讲鹅的一声，有些人的话呢声音还不出来，对不对？声音还不出来，
那么对这个额逆的话呢，它是额额连身，一身一身的，是不是啊？身短耳贫不能自止。那个饱食之气的话呢，怎么样，打饱嗝也怎么样，有些事你要控制它，怎么样还能够控制住，是吧？用力一忍，哎，不能够那个，是不是？有一个什么场合之下，你要是那样的话呢，有一些什么，有一点失礼，对不对？你就极力的忍住，能忍住吗？忍个，是吧？跟那个额逆的话呢，能不能忍住？忍不了，啊，忍不了。所以这种状态也是不一样，啊，也是不一样。这个检查的话呢，有些时候就没有什么特殊的哈，啊，没有什么特殊的。下面讲辨证论治，啊，辨证论治，辨证的要点。因为我们经常都会有这种状况，也不是说经常会有哈，应该这样说，我们都发生过这种状况，是不是？但是我们没，从来就没认为这是一个病，是吧？是什么呀？作为一种生理现象，因此的话呢，病人打嗝，你就要搞清楚是生理现象或者是病理现象，啊，持续时间长，影响病人的生活，怎么样？这就是属于异常的情况。比如啊，刚才所讲的，病人一般打嗝就算了吧，是不是？但是这个时候他要喂东西的时候，打嗝了，是不是？一天的话呢，连续打嗝，是不是？那没办法。还有一些的话呢，因为打嗝时间长了，他没办法工作，没办法，啊，就是一般的日常生活工作没办法做，啊，以前的话呢，你们一个学姐，是不是去军训？军训的过程当中不知道怎么搞的，他就打嗝的话呢，打几天都不歇，啊，一直打，是吧？那到最后的话，教官没办法怎么样啊，连夜给他送回来，啊，连夜给他送回来，送回来了以后，刚好我的。那个时候的话呢，还在办公室，没办法，我也没办法呀。你看怎么样，给他队友给他送到急诊科去，是不是？送到急诊科让他们去处理，对吧？啊，那个时候的话呢，还不在医院工作啊，那个时候还不在医院工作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的话呢，在这个时候，我也没其他辙，是不是？没其他辙，那晚上你要去取药也没地方去，你开药也不行啊，他也没地方熬啊。只有弄他送他到急诊科，是不是？好，让他们怎么样啊？给药处理，是吧？给药处理一下，啊，这个是额逆的话，他能打几天的，我都觉得很奇怪，是不是？而说实话，那个打几天的，能够看到没有什么其他的，我还就是看到他一个，啊，我还就是看到他一个，啊，打几天的。当然，这种其他疾病当中伴有额逆的话呢，还是遇到不少，特别我们这个科的话经常会有，是吧？啊，经常会有啊。所以这种病理现象的话呢，因为我们现在对这个处理的话呢，因为是跟其他病症合在一块，所以治疗的话呢是参照它有胃气上逆的特点，但是其他的疾病的话呢还要同样的治疗啊，照常治疗。因此的话呢，它这个时候是作为一个啊，兼顾啊，这样一个治疗方式。那么兼顾治疗的方式你还是要搞清楚啊，对不对啊？要搞清楚啊。为什么？它有寒热虚实的不同啊，对吧？有寒热虚实不同。所以在这里头大家去第二个需要分清楚的，就是根据病症来讲，要分清楚八纲辨证当中的寒热虚实，是不是？首先来讲，是不是一个病？不是个病，你还需不需要辨证啊？不需要啊，你想马上就好了，没事的，是不是？不吃药，不吃药的话，这个根本就不需要处方之类的。对，一旦他讲，哎，你这个东西不行啊，要怎么样啊？这个问题的话需要吃药，吃药的话该怎么？你就要分清楚寒热虚实，按照病症来处理，是不是？好，寒热虚实有什么特点啊？你看，寒者恶身沉缓有力。得寒则盛，得热则减，是吧？这是一个。第二个呢，热的话呢，它是热的话怎么样？是一个势比较急，因此的话呢，它的额身的洪亮冲力而出啊，额身洪亮
冲你而出，啊，实者额立身高，气勇有力，连续发作；虚者额立是时断时续，气切身低乏力，啊，所以这个的话呢，基本上病人要死亡前的那种额立啊，哎，确实有，基本上啊很难听得到，要非常安静的时刻啊，非常安静的时候，你来才能知道那个声音是从他那里出来的，啊，从他那里出来的，啊，这个是个虚症，啊，这个虚症，就是寒热虚实，它的一个辩证的话，啊，辩证的话，跟什么，跟疼痛的寒热虚实有些时刻会有一些相类似的，什么寒遇寒则盛，得热则减，是不是？啊，这样一种症状特点，热的话呢，应该远离热，是不是？得凉，哈，它就会缓解，是吧？因热的话呢，它会加重，啊，因热它就会加重，这是辩证的要点，啊，辩证的要点。这个病人的话呢，就是我们要注意到病人的这种在辩证的时刻，也要注意一下病人的这种预后的情况，是不是？一般来讲呢，就是说哪种病人没来呢？以偶然发生的这种情况，啊，因为即使是他经常会发，但是因为一会儿就好了，他觉得怎么样，习以为常，他也不来看病。这是什么呢？突然之间的话呢，发生的话呢，连续时间比较长了，他觉得，啊，比如讲，要是一整天。是不是那一天都在打嗝？看他来不来，那肯定要来，是不是？他就一定要看个医生啊，一定要看个医生。啊，很多时候我们见到的额立，不是单纯性的，基本上的话呢，都是在病房里的病人住院，病人会发生额立，啊，发生额立。这种病人的话呢，有些时候持续时间比较长。而且的话呢，很多时候一些其他的药物啊，效果都不好。很多时候你要控制，你要解决这个症状，哎，确实有点麻烦，有些时候，知道吧？啊，特别是脑血管的病人，啊，脑血管病人，啊，他有些时候容易出现这些问题，啊，病情严重的，特别是看起来的话呢，正气大。亏的这一类病人怎么样？他发生恶逆的时候，属于什么？病情严重的标志，啊，病情严重的标志。好，我们课间休息一下。